台湾的原住民巫术呢，一直都蒙着神秘面纱。而今天我们要带你来看到，在台东现在还住着一名传奇的女巫师。据说呢，她以一颗黑色神珠就能够为族人来占卜驱邪，带您一探究竟。祖灵无牵，一边附送经文，一手拾起桑叶撒向天空。郭月香高龄77，是台版部落最后一位巫师。他一生传奇，这次主持开垦祭，为土地加持。族人相信，有他所赐福的土壤，才能结实累累。举凡生老病死或是驱魔祈福，郭月香当了50几年巫师，他为族人占卜治病，是部落里的灵魂人物。据说台湾族巫师是由祖灵拣选，一旦被选中就不能抗拒，否则会招来厄运。17岁那年，郭月香身边出现一颗神秘的黑色圆珠。依照台湾族传说，这是祖灵的旨意，他别无选择，必须成为一名巫师。天花板这样子，突然掉一颗了，然后就掉在他们之前都有抑制一个布在那个屋屋前面，那就掉到那边。他掉到那边的时候，他会很高兴，把它包起来，然后到祖那边或祖灵祭坛那边哈去哭诉。从此之后，郭月香背负使命，而那颗神珠也成为他的重要法器，平时放在专属的巫师箱。它形如中药材五幻子的果实，只有巫师可以碰触。这一天，部落在讨论头目继承人选，大家向祖灵请示，使用的方式是请郭月香漂浮问卜。他先以桑叶将葫芦抹油，再把神珠封在葫芦上头，来回滚动。说也奇怪，原本转个不停的黑珠子忽然动也不动，像钉在葫芦上的钉子。族人相信这是祖灵透过神珠同意头目人选。除了任选部落头目，近60年来，郭月香也为族人消灾解厄。台湾族最盛大祭典5年祭的重头戏，他就站在场中央，献祭祈福，呼唤大武山的祖灵重回部落。过去郭月香有很多巫师姐妹，但现在只剩她形单影只，显得有些孤独。对原住民部落来说，巫师是祖灵的代言人。在没有书本和纸张的年代，巫师可以牢记复杂经文，甚至无论部落如何迁徙，巫师总能从杂草废墟中找到旧部落的祭坛，似乎在冥冥之中受到祖灵牵引。部落来讲，它等于是生活的重心啊，你不管是治病也好，或者是农事祭也好，或者是心理上的慰藉也好，都是靠它。巫师背负祖灵赋予的使命，奉献人生。但如今原住民部落巫师人数逐年减少，曾经神圣尊贵的职业现在逐渐凋零。好啊，尊贵，你不是讲